大家好，又到了找 Facebook 的时间，好久不见。现在是早上9点多。因为前一阵子嘞天气太冷了，所以我们就没有再出来吃早餐，都在家里自己随便弄。还有老婆想要减肥，然后因为有工伤，每天吃早餐，然后又一直吃，所以胖了大概6公斤左右。那今天呢，带大家来这个地方是新生路592号一间早餐店，也是一个在地人的隐藏中式早餐美食，给大家看看它的那个价位，都是超级平价。那今天呢，听说这里的炒面还蛮好吃的，我等一下来点个炒面吃吃看。你嘞，你要点什么？应该是肉粽吧？空肉饭。你点空肉饭，那我点炒面。有吃过这家的人，帮我们推荐一下，你都吃什么觉得好吃，下次可以再来吃一次。这是我们第一次来，这是第一次来哦。店里很大，然后有一些看起来是老主顾，老板娘听口音应该是客家人。怎么说？因为刚刚他跟一个客人说，那个要中立本来就是客家人很多的地方吧。好，等一下什么菜，等一下点什么菜再跟大家说吧，就这样咯。待会见，拜拜。这里是走进来的地方很大吧？这里，主打特色，稀饭加菜吃到饱50块，带大家去看看。你看，稀饭，那些青椒，还有我最喜欢吃的笋子。用笋子，看，好丰富哦！还有这个，你看，哦，我不喜欢吃这个。早上想要吃轻一点的，可以考虑这个，超划算的。你看这么多配菜，吃到饱。餐来咯，这是我点的炒面，还蛮特别的，竟然有那个豆豉。这个是加辣的。哦，加辣的，这是贡丸汤。有人很爱吃贡丸，这是空肉饭，根本就是一个空肉饭便当。空肉饭他会帮你加这个是它这个是比较不肥的卤肉饭，颜色是比较清的感觉，好像是那种锅仔肉饭的那种的酱。像我喜欢吃的卤肉是颜色很重的，像这种有颜色的。也是浅的啦，是我加了。难怪会胖。加点一颗卤蛋。卤蛋是我的。空肉饭，你看。空肉饭。油亮。哦，你看啊，真是感觉真好。炒面30块。然后空肉饭60块，贡丸汤20块，100块就搞定了。卤蛋嘞10块。哦，这么丰盛。哇，我们把它吃完了，全部吃干净了，清空了。这是本来的贡丸汤，这是我的空肉饭的饭，这是笋丝，还有这个控肉。控肉的话，真的是非常的油亮软嫩，入口即化。但是如果喜欢吃很油的人，可能会喜欢，因为这里大部分应该是都给一些那个算什么，就是一些做工程的人，大哥大姐他们吃的为主，所以的话就会比较有一点重口味，对，饱足感。那这个我不敢吃，就是它的那什么，这算什么？肥肉的油脂，我就把它脂肪我就把它给挖掉了。然后这个是刚刚吃的炒面也是很重。吃过最咸的一个。我们
吃那么多家，真的是最重口味、最重咸的。对，但是是很好吃的米。不然你看我们也不会把它吃光。冒着牺牲的味道。对对，他们早餐店应该也是不错啦，只是说应该我们可能如果住附近或者怎样，我们应该1、2个礼拜或1个月可能才敢吃一次，不然就要很认真运动。对，那就是以上是我们的分享喽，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觉得我们的影片不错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，还有分享哦。如果有想要吃的美食或是餐厅，有需要我们去帮您去探店的，也随时欢迎留言给我们。